由中华民国政府出资，在土耳其和叙利亚边界新建的台湾雷汉勒世界公民中心建筑主体完工，近日举行揭幕仪式。未来营运后将服务当地居民，为土耳其和叙利亚难民创造经济效益，期盼作为与世界接轨的桥梁。台湾政府呢及民间的资源呢都会继续投入台湾中心，我们有信心呢台湾中心呢将会成为连接土耳其、台湾、叙利亚以及世界各国的桥梁。Türkiye ve Tayvan mesafelere bakılmaksızın ihtiyaç duyulduğunda dayanışma içinde olan gerçek dostlardır。揭幕晚会，土耳其和台湾表演者轮番上阵登台演出，更有来自台湾的书画艺术家现场挥毫，在卷轴写下台湾中心大字，多元文化的交流获得满堂彩。晚会当日适逢中华民国109年国庆，雷伊汉勒市长借此机会向台湾人民祝贺。Reyhanlı halkı olarak Tayvan halkına buradan barış, refah ve esenlikler dilerken 10 Ekim Milli Günlerinde burada kutluyoruz. 中华民国109年的国庆生日，我们为台湾的自由民主感到骄傲，也利用这个机会呢，提醒土耳其各界的朋友，呼吁全世界的朋友都要唾弃那些集权国家。展现台湾 can help 的精神，驻土耳其代表郑泰祥也致赠一批防疫物资给叙利亚非政府组织，协助叙利亚民众对抗武汉肺炎，度过疫情难关。